哎，什么什么说话，不要。但当时看他们之后，感觉不对嘛。嗯，就走过去了，走过去他们就是骂我。当时你一个人吗？我一个人。几点钟？大概是几点？就一点左右。夜里一点左右。对对对。韩国小流氓在街头，月高风黑，伸手不见五指，远远看见只有几个烟头忽隐忽现，然后吐出来的烟圈都是充满了那种骷髅头的味道。这个时候，你们深爱的韩庚一步一步向这些小流氓靠近，走到旁边的时候，小流氓用特有的动作对韩庚进行了挑衅。他没有碰我啊，没有碰你啊，对，没有碰我，他只是用语言来攻击。干啥呢？东北来的是咋呢？没看见大哥在抽烟吗？那是你怎么办？但是他说是中文骂人的话哦，但我就停住了。嗯，背着包就我停住了。停住。回头看他，盯住一个人，盯住一个人，对，觉得那个人比较凶，就盯他，盯他。如果他要盯怕了，那两个人就怕了。啊，盯了多久？一点钟盯到五点，中间还有几个人打瞌睡。走吧，大哥。假设啊，韩哥，就是那个镜头那个机位，就是最凶的那个，你当时的眼神是怎样？背着包。我告诉你，你值得庆幸的一件事情是，那几个小流氓的妹妹他们没有来。要是那几个小流氓的妹妹也在现场，你这么一盯着，现场就，盯完了以后，那几人就走了吗？我感觉他们很虚啊。嗯。盯完之后，看着那个小流氓，这样抖着手，他说说话，完就走了。就走了。对。那你也就赶快跑。没有赶快跑。啊。要赶快跑，他们就追上来了。很帅，很潇洒的。大步流星的离开，胜利了，胜利了。哎，从那以后，应该在韩国生存的那种信心就增强了。对，请问大概经历了多久的时间完成了练习生的生涯，然后再往更高一级？有 C 班到 A 班。嗯哼，是一年左右。哇，要一年呢？一年半，这个应该算挺快的吧？有的练习生是五年，练习了五年，还有七年的练习生都有。五年到七年都没有，人家一年半。但还有我们的组合 Super Junior 准备了一年，一年以后我们才出得到。Super Junior 其他的12个成员也都是通过这样的选拔出来的吗？对。那你们后来一般就是13个人住在一起吗？住在一个公寓里？刚开始是住在一个公寓。13个人？对。但之后呢？现在呢？是分两个公寓。13个人住在一起都是大男孩，应该难免会有些摩擦，听起来特别不方便。上厕所都不方便，上厕所就两个房，那个洗手间。13个人，你知道，如果全挤在洗手间，那你没有办法。那也很难得这么巧吧？说如果要练习完之后要说洗澡，那只有一个卫生间能洗澡，那就轮流去13个人啊！一个说半个小时，那说13个人得等多少时间？那6个半小时才能，如果最后一个的话，6个小时之后才能等到啊？这不可能，有可能不可能去等那么长时间，或者不洗了，睡觉了。这种艰辛有可能我们还是领会不到。你看我们在舞台上看他们这么帅气，但是没有想到这13个人当中有可能有3个没洗澡就上了。有一点是比较好玩的，听说由于组合人数太多，那出去演出的时候还会发生丢失成员的事件。其实我们成员那个就野外出吧，车门一关走了，后面有个人在追，边追还边喊：“师傅停车！”师傅说：“悟空别追了。”你们都知道那个人是谁吧？真的有这样的事情？有，他还真神。神童在我们组合里也是最明显的一个啊，就是体型很大，有点胖胖，但不知道为什么那次就把他给丢了，就看到一个大目标在车后面追。就听着声音觉得怪怪的，那么像神童啊，回头一看神童在后面，然后一个急刹车，神童就贴在车上了。完了，晚上回去之后还没有排上队洗澡。其实正式出道之后不久还遭遇了一些坎坷，就是有一些由于比方说签证方面的一些问题被禁止在韩国演出，那听说最后一场还是戴着面具上的，有没有这回事？这也是一个韩国的一个法律啊，因为我也是在韩国第一个外国人
一个艺人出道的一个外国人。嗯嗯、对这些法律嘛，公司也并不了解，也是我是、哦、也是以前都没有应付过。对，这个其实这个法律呢也不是很健全，所以韩国政府也没有办法。其实在中国也是这样。嗯，就是你的签证一定要到某一个规格才能够在中国演出，所以其实有很多韩国明星都来过中国了，大家可能不知道，什么 HOT 啊，对，蒙面的那些，对。他们还参加了中国很多电影的拍摄，像《夜宴》呐。对。前面跳舞的都是他们，因为他们都蒙着面。哎，我说实话，如果换了我，在当时那种情况下，我明明是这个团队的成员，而且我又那么棒。而且又有那么多人喜欢我，你让我戴着面具去跳，我心里还真接受不了。这你们能不能接受吗？这凭什么让我戴着面具？不过我觉得有一点好处，在台上十三个人跳舞，反而是他戴了面具之后会更加引人注意。对，所以这是一个缘分。对对，就是好像冥冥之中所有的事情都在帮他的感觉，对不对？对。嗯。啊，你看，通过出道之后。第一次回来，已经有很多很多粉丝来接你啊，让你感到很温暖。韩国的 fans 听说是蛮疯的。嗯，啊，真的吗？听说有那种就是把自己嚼过的口香糖直接往偶像嘴巴里塞的那种。不要说，真的？哎，真有啊？有啊。什么味道？这会不会让你觉得有点很尴尬？很尴尬。对，街上好多人都在看。哦，对，在马路上，在马路上，我还是等红灯。嗯，说哎，哥哥，哥哥，嗯，我棒啊，我棒啊，我棒，我棒，擦狼黑。说哥你太帅了，我说谢谢啊，谢谢。哭笑不得，哭笑不得。对，我觉得遇到这样的情况，其实是喜忧参半，可能会有点小尴尬，但同时也说明韩庚在韩国受欢迎程度。那听说还被评为2006韩流中国十大梦中情人第三名，而且大家知道颁奖的地方在哪里吗？人民大会堂。瞎对姐鼓掌噻。据说韩庚自己分了一下，他把自己的这个疯狂 fans 分成了三个不同的程度。啊，请问是哪三个不同的程度？比如说 A、B、C 三个班。哦，还是三个班，你可以演示出来。练习生，练习生，就把我当做你吧。当然，第一个呢就比较很闷的一个。很闷。啊、哦，哥哥。干什么了？我好喜欢你，说这个给你，嗯，你收下吧。好的吧。嗯，这是 A 级。B 级。B 级。啊，哥哥啊，哥哥，你去哪儿去啊？我跟你一块回去行不行？这样。哎，韩哥，我想问一下，你的歌迷都是东北来的吗？怎么从 A 级到 B 级？哥好喜欢你，这给你到了 B 级，哥哥住哪儿呢？哥哥回家上哪旮旯去啊？最高级别的就是在演出的时候啊，从那走过去都是蓝的歌迷，好吧好吧，阿萨拉耶，叫嗓子都破了，那清新白露那个。对，男歌迷啊，男女都有，男女都有。对，刚刚说最远从哪里来的？有从英国赶回来的。哦，在哪里？在门口没有进来。从英国到了现场还在门外。哇，那也有可能就是待会儿韩庚出去就匆匆见一面，然后就，对吗？他不一定见得上。哎，你们认识他吗？认识。认识啊，你们能不能够把手上那个什么东西给我们签个名，待会儿你们带给他好不好？来吧。你们一定要转交给他。哇，谢谢韩庚，上面还写了金汪韩批准签了一个名。哦，他叫简简，简法的简。韩庚在上面写了简简，谢谢您。然后，一定要交给他。对，按你的父辈这个年纪，或者是。再年长一点的年纪，其实还真的理解不了这些歌迷啊，难以想象。一些网友吧，其实说很不理解那些歌迷为什么这么疯狂，去花这么多钱去追车，又去住宾馆，对对，自己包车。对，这件事这样的这个歌迷，我觉得很多人可能需要接触大家才能够理解的。今天来这么多粉丝，我们随便挑一两位上来让大家认识一下，好不好？小马，我来挑一个吧。你来挑。我刚才看见现场有一个就是控制现场局面的一个女孩子。好，谁？